这小子终于下车了，奶奶，我来啦！奶奶，我来看你喽！哎呀，我的乖孙子，乖孙乡孙奶奶！哇，乡下好开阔呀！咦，太爽了！奇怪，这么好的河水，为啥没人游泳呢？ 哇，好大一坨肉！啊，不，我不应该吃坨屎，去叫兄弟来一起分享。啊！要放屁了！啊！嗯，啥情况？嗯，小猪们吃饭喽！ 奶奶，咱家的小猪有没有名字啊？猪有什么名字？没有。小猪命名大行动。嗯，哈哈，搞定！吃完午饭出去转转。兄弟们，出发！大林，壮阔，不要乱跑啊！啊！快停下来呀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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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奶奶，我要回家，害我摔跤。你个该死的大脸妹，呸！小臭装酷，你们两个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看招，哈，嘿，哈，啊切，啊切，啊切！奇怪，谁在骂我？好热啊，买饮料去。好渴啊，这里只能买到这样的可乐。啊，我的牙！给我。你有瓶起子？我也用牙。不行啊，会把牙割掉呀。这也行。奶奶，我要回家了，我会想你的。我也会想你的，龟孙子。奶奶，有些事我想坦白。您的老花镜是我打碎的，也是我拽猫尾巴猫才拉稀的。看在你要回家的份上，都原谅你吧。奶奶你真好，我还对隔壁爷爷说你喜欢他，您一定也会原谅我，对吧？您说原谅我的呀。我反悔了。阿帅家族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，祝大家牛年大吉，财源广进，祝大家牛运亨通，万事如意，祝大家牛气冲天，好运如潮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牛年行大运。